包括宴会，再一次拜托大家稍微我知道。谢谢谢谢，再一次拜托宴会大家保持肃静，让我们的议案可以继续进行下去。谢谢大家。我在耍什么？你不是才是过，你才是说。接下来轮到我，我已经等偌久啊呢？三位兄，天地良心，什么叫天地良心啊？我这个会议我尽可能公平，你还在鸡蛋里挑钢筋，不是挑骨头啊？什么叫我挑钢筋？你如果不才是是我的话，哈、啊。我讲，你卖拄到伊客气，甲要靠腰伊，拄到我唔记诶，我不吃你这一套了。你在说什么？什么？我在说什么？你也很爱演呐、啊。我在演什么？我也是第一次发言啊。不是嘛？你指定我了，你为什么又绕过去嘛？因为他党团，其他党团其实发言，我必须要尊重他们。是你点名要，等一下，接下来是我讲哎、欸，你不要叫我，你不要点名，我没意见啊。不是啊，讲一次，错误吗？黄国昌讲两次啊。回到你身上，什么？哦，是我这个叫吼，你这个才叫吼啦。你这个才叫猴啦，我也可以挑战你啊！你是立委，我是立委啊！你只是你在选出来，你叫做院长而已啊！那你继续喊，什么叫做我继续喊？你这是你什么态度啊？哦，我是院长，我朝野协商，那你继续喊的，你也可以继续喊啊！我挑战你刚好而已啦！再大声一点，你也还可以大声一点呢、啊，你也可以大声一点呢、啊。你为什么制止我讲话？谁制止你讲话了？你刚刚才是轮到我，为什么你给我跳过去？拍什么桌子你？嘿、hey, ，我已经说过，等一下会回到你们这里。什么叫做你已经说了？是你指挥的，你但你不要猜是我讲。我来，你把供给。你不要猜是我讲，我都会。我上讲过两次了嘛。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血压会高了，因为你太不讲道理了。什么叫我不讲道理？等一下会回到民进党党团身上，你就可以发言了。院长，你还是有入境的游戏规则、啊。你如果不要刚刚才是说轮到我，我不会有意见。不要戴帽子，我耍什么权威了？从头到尾，那你为什么该你点名说施雅婉轮到我的时候，你刻意跳过去给别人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我在耍什么？你不是才是过，你才是说接下来轮到我，我已经等偌久啊呢？三位兄，天地良心，什么叫天地良心啊？我这个会我尽可能公平，你还在鸡蛋里挑钢筋，不是挑骨头啊？什么叫我挑钢筋？你如果不才是我的话，哈。第一轮第一次傅昆萁，第一轮第二次黄国昌，第一轮第三次你柯建铭，再来第二轮第一次我洪孟楷，第二轮第二次黄国昌，第二轮第三次吴思瑶，所以现在进入第三轮第一次。嘛啊，庄伟雄先讲，你可以理解吗？现在洪孟楷请发言，接下来请民进党党团不同意见，好吗？黄国昌，民众党党团准备。好了，我想主席非常感谢哈，因为这真的您是非常公正的，我们都看得出来，第一轮是三个党团轮流，国民党团先，第二民众党团，第三民进党团，第二轮也是让国民党团在民进党、民众党团在民进党团。那民进党团第一轮的第一次是柯建铭总召发言，第二轮的第一次是吴思瑶委员发言，所以等一下民进党团有第三次发言的时候，吴思瑶发言完毕，换庄又雄都不见得插话了吗？柯总召，你有才是够。柯总召，吴思瑶发言，我已经说明了。我们现在是第三轮第一次国民党庄在抗议这个东西啊，那是不是可以不要再插话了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今天我们已经往前推进了。自己想插话，大家是在争辩，我现在讨论事情什么插话？您就是在我说话的时候，您在插我的话。我现在不是在按，你现在是大家在讨论程序问题。我没有在讨论程序问题，我在进入实质发言。我没有在讨论程序问题，我在进入实质发言。刚刚主席已经才是我来发言。柯总才是有意见嘛？我们一开始就已经尊重你。柯总召，你这样子就是在插话。柯总召，全部人都看到您在插话。在讲说，我要跟你追一共，庄仁雄不要把他丢包，好不好？就第三轮的时候不会。好，来，谢谢。你总召，麻烦把麦克风压掉，谢谢。好，拍谁？好，请洪孟楷署长。好，我想党团发言不是个人，
哦，我们今天在这边并不是因为我是洪孟楷我有发言几率，其实自始至终从主席这一个会期第一次开会的时候都讲得非常明确，我们今天来这边是因为我们是干部身份，干部有可能会换人，所以当下一个会期我不是书记长的时候，我就不会在朝野协商进入，所以我想主席自始至终都非常的明确，感谢主席。第一轮第一次傅昆萁，第一轮第二次黄国昌，第一轮第三次你柯建铭，再来第二轮第一次我洪孟楷，第二轮第二次黄国昌，第二轮第三次吴思瑶，所以现在进入第三轮第一次。中文雄先讲嘛，你可以理解吗？思瑶委员，没啦，一轮就是三个党团轮流说，那我们现在主席已经才是进入到第三轮的第一次国民党团，没啦，你还讲了，就不会出大乱子，没啦，你还讲了嘛？我那再来，不可能嘛！一定我已经讲了，洪孟楷发言了嘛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呢？那我等一下就马上回到你民进党团，就庄宇雄发言了。第三轮第三次会请民进党团，到时候民进党团看是推派庄宇雄发言，都是陷阱。你党团是公平，你这到底是听洪国昌听出问题的，还是你中正的公益？你党团发言是公平的嘛？大家是啊。那党团发言为什么第一轮连庄宇雄？庄宇雄把阿波罗掉，他连没有一点共都还没共嘞。你也讲第一轮，你也讲了，讲到底了。你知道这样子真的？你自己他有没有讲话？他没有举手啊。我，但是他党团到了，党团他让给洪孟楷了。他不讲的是他的事情啊。我没有不讲。他好像不讲话是人家的事，你要第二轮、第三轮讲也没有问题啊。你在后面回忆之言嘛。现在洪孟楷请发言，接下来请民进党党团不同意见，好吗？黄国昌。民众党党团准备好了，我想主席非常感谢哈，因为真的您是非常公正的，我们都看得出来，第一轮是三个党团轮流，国民党团先，第二民众党团，第三民进党团，第二轮也是让国民党团在民进党、民众党团在民进党团。那民进党团第一轮的第一次是柯建铭总召发言，第二轮的第一次是吴思瑶委员发言，所以等一下民进党团有第三轮才是发言。吴思瑶发言完毕，换庄宇雄都不见得插话了吗？柯总召，你有才是够。柯总召，不是要换我已经换庄宇雄，你怎么不见得？现在是第三轮第一次国民党庄宇雄在抗议这个东西啊，那是不是可以不要再插话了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今天我们已经往前推进了，不要想插话，大家是在争辩，我现在讨论事情什么插话？您就是在我说话的时候，您在插我的话。我现在不是在按，你现在是大家在讨论程序问题。我没有在讨论程序问题，我在进入实质发言。我没有在讨论程序问题，我在进入实质发言。刚刚主席已经才是我来发言。柯总才是有意见嘛？我们一开始就已经尊重了。柯总召，你这样子就是在插话。有没有？柯总召，全部人都看到您在插话。在讲说，我要跟你追供，庄宇雄不要把他丢包，好不好？就第三轮的时候不会。好，来，谢谢。总召，麻烦把麦克风压掉，谢谢。好，拍谁？好，请洪孟楷书记长。好，我想党团发言不是个人。哦，我们今天在这边并不是因为我是洪孟楷我有发言几率，其实自始至终从主席这一个会期第一次开会的时候都讲得非常明确，我们今天来这边是因为我们是干部身份，干部有可能会换人，所以当下一个会期我不是书记长的时候，我就不会在朝野协商进入，所以我想主席自始至终都非常的明确，感谢主席。